梅最近这几个月真是可以用疯狂来形容她了。本来在刘云天身边待得好好的，却因为吴晓光给她透露了一个秘密，那就是刘云天有未婚妻，霍梅就坐不住了。这对她来说可是致命的打击，于是霍梅不淡定了，就着急地背叛刘云天了。却没想到刘云天没有拿自己的婚姻来挽救家族的经济危机，人家靠实力谈成了合作。霍梅看到这新闻气得直跺脚，但是路都是自己选的，即使错了他也不得不走下去。但是陆小欧出手了，他趁着酒会的时候对吴晓光说了几句话，却句句扎了吴晓光的心。回去后吴晓光对霍梅就不那么信任了，他开始怀疑自己成了霍梅利用的工具，于是霍梅再次被辞退。这次的霍梅真是败了，他就回家乡了，他开始独自创业，他从自己最熟悉的快递做起。这样的他感觉生活很踏实很充实，但是刘云天却找上门了。刘云天是来看笑话还是来带走霍梅的呢？想要了解更多就请关注点赞转发吧。